记得留意旧城区的动静，特别是那个律师。他干什么都没用，真的地契不是在你这里吗？哎，稀客呀！秦法官，坐。好。之前约你这么多次，你都说没空。处理地契的案子确实很忙，但现在没事了。欢迎欢迎，服务员，加上碗筷。你们先吃，不用等我。好。哎，没想到我戚长荣这么有面子，可以跟法院院长同台吃饭啊！每次见你都是这个样子，就没意思了。现在我送份厚礼给你，就当我补偿朝你开的那一枪。嘿，想讲和呀？曹威尔生前有份保险，是我帮他弄的，大概200多万。你开玩笑吧？难道现在把他尸体挖出来补一份死亡证明啊？我肯做公证人就行，不过一定要他的遗孀亲自签名，因为他是唯一受益人。叫莎莎亲自签。哎，我也很久没见到他了，不知道他去哪儿了。莎莎老爸之前卖房子那封授权书，不是你亲手给他的吗？你消息还真的挺灵通的嘛。那，我什么都没做过，我一心只等我儿子坐完牢出来，跟他过一些正常人的生活。以前的事，我也不想提。是吗？200万不拿就便宜了保险公司了，啊？能不能帮我救一个人？什么意思啊？查一下这个号码昨天打出来的时候在什么位置，因为只有警方的许可权，才可以拿到电信公司的资料。要救谁？曹威尔的老婆孩子。200多万，你相信呢？你不相信吗？相信他？当我傻子？他随时都想要我的命。那倒是。不过，他有句话说的挺对的，等地契案搞定了，之前那笔烂账，大家是时候该算一算。难得他自己送上门。根据电信公司记录，这个号码打出的位置在白泥岛。如果这个真是戚长荣的窝，说不定我们真会有惊喜啊，梅德。是戚长荣藏毒的货仓。我们在警校上的第1节课，教我们什么？抓犯人重要，还是救人重要？当然是救人重要。但现在问题是，你信得过秦玉吗？不能够全信，但是我也去了阮莎家问过，确实有点奇怪，所以我也去问了一个同样来自旧城区的人。戚长荣当时还是个小喽啰，他和曹威尔一起追求阮莎，阮莎最后选择了当警察的曹威尔，戚长荣丢了面子，当然生气了。旧城区没有秘密，大家都知道。现在我觉得最奇怪的是，曹威尔的死，没人知道他发生了什么事，只知道他受伤了，但是受伤了又不敢去医院，而且他受伤那天，正好有一批军火被人抢走了。而且第2天，戚长荣就差一点被这批军火给炸死了。各种迹象显示，阮莎现在的情况很危险。我们的行动部署应该是先救人，后抓犯人。 Yes, madam. 这份是曹威尔的死亡证明。你约好时间，我的伙计会假扮成保险公司的员工。这次的行动会有危险，你不是警察，你不适合参与。我不出现的话，我怕戚长荣会怀疑；如果你们硬来的话，我怕阮莎和她的2个孩子会有危险。我很想知道为什么你为了救他们，连命都可以不要。是，我欠他们的。你接受我的分析吗？我相信你们会保护我。
我们的人会在岛上待命，一切小心。好。贵哥，贵哥，啊，嘿嘿，欢迎欢迎，来，随便坐。好久不见，孩子们怎么样？在房间里休息。在房里啊。哎，先说正经事吧。这位是保险公司的代表谭小姐。不好意思，让你大老远跑过来。习惯了，我们平时也要去见客户。阮女士，我需要你的身份证和投保人的死亡证明。哦，这里。死亡证明。AB 组待命，等我的命令。需要的资料都齐了，麻烦阮女士在这里签个字。对了，那最快什么时候拿到钱完成手续就可以了，不会很久。 ？OK， 送你们出去。你别走，你的孩子还在房间里。宋秦法官，他呀，他不走，他留下来陪我聊聊天，叙叙旧。谭小姐，你的包袱很重啊，我帮你。不用了。 B 组行动。成功救出2个小朋友。收到。来，让我帮你拿。够了！哥，有警察！行动！别动，别动！害我！赶紧上来！别动！别动！不要！秦法官，秦法官，叫救护车！麦登，真是戚长荣的毒品窝，我会跟进的。麦登，戚长荣证实死亡，秦法官没有大碍。慢点。外公外婆，爸回来了，回来了。孩子，哎呀，爸，妈，人没事就好。外婆，让外婆看看。你们不可以继续住在这里，一会儿收拾好东西，会有火器护送你们去一个安全的地方。等情况稳定之后，再做打算。谢谢你。你应该谢谢秦法官。我和他之间没有“谢谢”这2个字。好好休息，明天还要麻烦你们来趟警署录一份口供。谢谢。当时又急又乱，戚长荣他好像疯了似的想杀我们。秦法官扑上去阻止他，想害我！
然后有一声枪响，他们两个一起倒在地上，然后开始动。站起来的那个是戚长荣。虽然当时我穿了防弹衣，但在中枪那一刻，我晕倒了。不要！我知道他一定会杀了我们，所以我捡起他的枪，指着他。后来发生什么事，我就不知道了。你别乱来，想想你老爸老妈，你的孩子。我什么的？再开一枪，开枪打我！啊！验尸报告怎么说？颈部大动脉中枪是致命伤之一，再加上后脑勺严重撞伤，但是两个伤发生的太近，法医也鉴定不了发生的先后顺序。如果是先撞伤了头，可能当时戚长荣已经没有反抗的能力，再往他脖子上补一枪，就不是自卫，而是谋杀。但当时唯一的目击证人秦玉说他自己晕了，什么都看不到。如果知情不报，是妨碍司法公正。你确定吗？我不确定。一个孤儿寡妇被人禁锢了大半年，总是活在恐惧之中。现在连法医都判断不了这个人渣是怎么死的，这不是一个好结果吗？以后有什么打算？我以后不想再跟你扯上任何关系。对不起。从今天开始，我们互不相干，好好过自己的日子。只要你需要我的帮助，我一定会出现。旧城邦散了，你们韩家独大，不是梦寐以求吗？还找我干什么？你还挺有本事的，戚长荣就这样被你干掉了。不过可惜啊，韩家现在一家独大，我爸跟我哥都看不到了。
好好享受你的天伦之乐吧，团聚的时间不多了。邹尔乔，知道你没胃口，喝点粥。我现在没那么辛苦了，爸爸，我在里面帮他们用过毒。你说什么？马山宝的表弟，我不帮他，他会被人打死。我已经害死他哥哥了。儿子，有些事情过去了，就让它过去，我们要向前看。他们会放过我们吗？我需要他们放过吗？喝粥。为了兴建西区老人院，未来我们将会怎么样？有回复吗？不如像火焰木棚区一样，一把火烧光它，让我去将功补过。还是先等回复。等了几天都没有回复。有了决定，他们会通知我们的。对了，有2位善款嘉宾想跟你拍张合影。没时间应酬他们，等差不多开始再说。我先出去了。黄萧议员早上出席兴建老人院慈善拍卖活动的时候，突然心脏病发，抢救无效，不幸离世。我们会为他举办追悼会，悼念他一生为人民服务的精神。黄议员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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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他没有呼吸了！叫救护车！黄议员，黄议员！我好像在监狱里见过他。早啊，薛法官，今天是假期，你应该不用开庭。那就麻烦你跟我们回去，协助调查韩刚的命案。你们找我协助调查，我也和你们分析一下逻辑。首先，不管飞叔他记不记得，就算案发那一刻我不在他店里，也不代表我在案发现场。第二，那幅拼图只看到一双眼睛，像不像我，见仁见智，非常抽象。第三，医院是一个公众的地方，为什么我的出现会造成你们的怀疑？因为医院没有你看病的记录。我本来想去看病的，最后没有看。但是你连续3天在同一家医院出现，你都说了，医院是公众地方，你平时很少戴帽子的，怎么，心虚啊？怎么了？戴帽子有问题吗？没错，我身体上是有一些男人的毛病。我去了3天医院，但是最后我还是觉得，就算医生问我，我还是会觉得尴尬，所以最后没有看病，去药房买了药吃了就算了。怎么样，能不能帮到你们？不过你们要记住，举证的责任仍然在你们身上。之前你儿子秦一伟也在医院出现过，当时是因为他开车撞伤了韩刚。现在你也在医院出现，是因为韩刚还没死。我儿子所犯的错误已经承担了责任。你们怀疑我什么都行，但首先要讲证据。我想提醒你，这个案子里还有一个死得很无辜的年轻人，叫马山宝，他比你儿子还小1岁。跟我无关的事不要跟我说。问完了吗？
就这样，麦德。韩刚这件事，他心里面一定有鬼。这个案子里，还有一个死得很无辜的年轻人，叫马山宝，他比你儿子还小1岁。爸爸，你再不回来，我就找外婆帮忙了。没事，你不用担心。韩刚这件事因我而起，是我们2个人的事。警方是有怀疑，但是他们没有证据。我现在最担心的是韩烈，他知道他哥哥是怎么死的，所以他在监狱里找人逼你吸毒，就是想向我报复。他不会放过我们，所以你一定要走。我们一起走。你先走，我之后来。你不走，我不走。一伟 ，OK， 我们一起走，起码表面上是这样。你继续上大学，申请重读，我继续做我的法院院长。那外婆呢？当然带她一起走了。你告诉她，我们计划去旅行。她知道的越少越好。韩刚那件事绝对不能让她知道。爸爸，那人渣该死，我从来没有后悔过。如果能够穿越回去的话，我会跟当时读法律系的自己说，是人守护法律，不是法律守护人。人受制于法律，法律受制于情理，城市公正就是平衡，或者是维护公众利益的一张安全网。总会有一瞬间，你会感到绝望，所有司法手段都不管用，你不知道怎么做才对。在这个时候，你要问一下自己，到底是什么人？这样你就会知道自己应该怎么判断。你的确不是人，你是神。你知不知道，人家是风云人物。如果你没100%的证据，千万不要随便找他。好 ，Madam， 韩烈的手下有线索了。我过去。啊，唐轩，要不你专心查一个案子，另一个交给别人负责。看着像2个，其实是一个案子。马山宝和韩刚的死一定跟秦玉还有韩烈有关，所以这2个案子不可以分开，一定要一起查。OK。佳佳，姐姐，你值班啊？什么情况？伤口泡过水，受过严重感染，不过算是捡回一条命。没死就行。你们到底想怎么样？我们没想怎么样，我们不会抓你，还会放你走。至于你老大什么时候会找到你，会对你做些什么，我们可就不知道了。如果我想转做污点证人呢？那我就要看看，到底值不值得。很风光啊！他每天准时到法院，下班就回家，完全是朝九晚五。强哥，是时候动手了。刚少等很久了。喂，小罗被人救了，现在在警察手上。你想钓大鱼是吧？韩烈对吧？是我亲眼看着他杀马山宝的。
他为什么要杀马山宝？就说他接到一个告密电话，说马山宝是转岗哨的人。会不会秦玉为了保住自己的儿子，然后转移视线，打电话告密啊？我只有一个问题想不通，就是秦玉为什么要杀韩刚？也许韩烈会知道。让开，干什么？让开，警察办案。我们有证据显示，韩烈跟马山宝的死有关，我们需要请他回去协助调查。烈少不在，他出门了。这么巧啊？没关系，我们回去申请了搜查令再来。不用这么麻烦，要搜，随便。做事。麦登，找到那个离职女护士了。医院离你家很近，所以每天中午你都回家吃午饭。每次回家，你都会经过教堂后面那条小路。那条小路比较偏僻，人很少，所以你每次经过的时候见到其他人，你应该会有印象吧？我不敢肯定，毕竟都是大半年前的事了。可不可以麻烦你帮我们辨认一个人？到底是什么事啊？是教堂里的枪杀案，不会耽误你太多时间。院长，之后的大学演讲我们安排在这个星期六，可以吗？我很累，改下个星期吧。我先出去了。糖豆茶，请。谢谢珍妮。汤督察，如果你没有新证据的话，你不可以3番4次向一个公职人员进行骚扰。你说的对，我们有新证据。秦法官，不好意思啊，Madam 今天有点忙，麻烦你等一等。没关系。我猜秦法官你最近很忙吧？要上电视做访谈，还有报社采访。我老婆也很喜欢你，你介不介意帮我签个名啊？你们是不是安排了认人？你不用害怕，他看不到你。你现在慢慢回想一下，那一天你回家吃午饭，是不是经过教堂后面那条小路？当你经过那条小路的时候，有没有见到任何人从教堂的后门出来？我想起来了，我见到一个男人。判了这么多人坐牢，有多少人想我死，我也数不清了。麦登，是假的。敢恐吓你的，看来只有一个人。而且，不是第一次了。备受社会关注的韩奎龙严重伤人、意图谋杀案件即将开审。韩奎龙乃韩氏集团创始人。20年前，他参与虎岩木棚区重建，之后在该区经营地产和赌金生意而发迹。
曾有传言称，韩奎龙幕后操控犯罪集团，在合法的赌厅业务背后赚取非法利益，并参与高利贷、勒索保护费及贩毒等犯罪活动。韩奎龙更被怀疑策划多宗袭击政府公职人员的严重案件，但最后都因各种原因而脱罪。今日，他再次因犯下刑事罪行而被起诉，案件由以公正无私著称的法官秦玉主审。鉴于韩奎龙这次被捕的第2天，原本负责本案的外籍检控官和他太太被杀手袭击受伤，所以秦法官自从开始审理韩奎龙案件后，一直在警方的严密保护下，直到今日开庭才公开露面。报告指挥中心，秦玉在侧门安全下车。韩奎龙一案到底能否入罪？好港的法治和秩序又能否得以捍卫？我们拭目以待。被告韩奎龙现以严重伤人及意图谋杀罪进行起诉。开庭。虽然没有确凿的证据，但我怀疑是韩奎龙做的。魏师傅，你想一想啊，你判了他12年啊，黑社会老大啊，肯定会报复你的。先别提韩奎龙了，他黑白分明，一眼就能看穿。有些人，你根本看不透，不知道是人还是鬼。要么跟他们同流合污，要么傻傻的被他们利用。这些都是上课学不到的，你现在后悔还来得及。为什么要后悔？实现社会正义是律师应该做的嘛。开车专心点。好了，谢谢。哎，对了，师傅，我打听到是谁跟你竞争法院院长的位置了？随便吧，管他谁。是那个卢法官。不过他真的很狡猾。有一次我去听审，看见他引用司法程序错误逼走检控官，还撤销了对被告的控罪呢。其实我参选就是不希望妥协文化影响了法治精神。法院院长这个职位对品格有更高标准的要求，我相信没有人能比得上我们最公正无私的秦玉法官。小心开车。师傅，拜拜。拜拜。
老公。找到了。哎，一伟，你不是说今天有校际篮球比赛，要去当啦啦队吗？不想去。你饿了吗？我不饿。都是成年人了，衣服到处乱扔。为什么鞋底会有血迹啊？你受伤了，伤哪儿了？不是我的鞋。那是谁的？你告诉我，到底发生什么事？我想去看妈妈，所以早上看到你没有开车上班，就开了你的车出去。你才刚拿驾照，就开车出去？不是说好了我先陪你熟悉一下吗？怎么就……喂，你撞到人了，那些血是伤者的。我没看到那辆摩托车，我当时在最左边的慢车道，我的注意力全放在右边，没想到那辆摩托车会突然从左边超车。就是你撞到了摩托车，然后怎么样了？然后我跑下车看他，之后怎么样？我很害怕，然后哮喘发作。我问你，撞到伤者他怎么样了？不知道。他没有站起来？我不知道。他是不是死了？他当时还能动，后来怎样我不知道。对不起，完全是个意外。也就是你开车撞到了摩托车，然后你没有管他，把他扔在街上，之后你自己跑了。我带你去自首，你长大了，你要对自己做过的事情承担责任。来，不要，不要报警。OK， 你先听我说，如果你现在去自首，你是实习驾照，你又有哮喘，加上你家里最近发生的事，你是说妈妈的事？这是一个很好的理由。况且你没有案底，法官有可能轻判的。如果你等警察上门抓你的话，你连这个机会都没有了。那我是不是要坐牢啊？那就要看你撞的人是生是死，不要问这些。你不是法官吗？法官了不起啊！法官是不是就能撞死人呢？现在是你肇事逃逸。我们去自首啊！记住，一会儿不要多嘴，但你要说事实。人家没有问的，你就不要主动陈述。你就说，
当时你在开车，突然哮喘发作，你很怕很紧张，喘不过气，所以才发生这个交通意外。后面的事，我再想办法。那我要坐多久了？暂时先别说这些，好不好？不用怕，儿子。在法理上，你虽然有错，但情有可原。我先进去跟他们说一声，你在车上等我，自己冷静一下啊，不要怕。哎，齐法官又来找唐督察。对。嗯，他在2楼。Madam， 大案子。怎么了？中午肇事逃逸案件的摩托车伤者身份确认了，韩奎龙的大儿子韩刚，抢救中，不知道能不能救活。马上封锁消息，别让媒体知道伤者就是韩刚，能拖多久是多久。还有，找人盯着韩奎龙，很快会有人向他通风报信。Yes, Madam。喂，一位，马上开车离开警署，在附近等我。啊！你尽量不要被人发现啊！钱法官。啊！你找我啊？一会儿打给你。我。是一维。本来我打算去接他，谁知道我从家里出来的时候，发现我的车不见了。你的车不见了？被人偷了？如果你忙的话，其实没什么大不了的。我明天再找你。确实有事发生，不过我们正在处理。但是你一个法官被人偷了车，是不是发生了什么事？我想可能是普通偷车案而已，没那么复杂。只要是你钱法官的事，不管大小，我都会亲自负责。去我办公室。来。这里不能停车，是警车专用位。我刚刚才拿到驾照，你给我一点时间 ，sorry。怎么不贴实习标志？你自己开过来的？我爸开过来的。他在里面。今天是在什么情况下发现车被偷了？大概早上10点左右，我走出门口。那辆车当时还在，但是我下午回来，车就不见了。为什么你今天没有开车上班？因为我发现车检到期了，所以我就没有开。回来的时候也是周洛文送我回来的，就是今天在法院你看到在我身边那位。是他，怀疑爆炸案。今天几个大案子搞得我头都晕了。是吗？什么事啊？喂，别挡路，你先下来，我帮你挪车。记得跟你爸说，新手一定要贴实习标志，不然你一个人不能开车的，明白吗？交通意外，肇事逃逸，
车祸后不顾而去。严不严重？被车撞伤的是韩奎龙的儿子韩刚。韩奎龙的儿子韩刚。自从韩奎龙入狱之后，旧城帮的戚长荣就蠢蠢欲动，但他没有想到韩奎龙的儿子韩刚比韩奎龙更狠，所以他一点好处都没捞到。这次这件事被撞的是韩刚，背后谁最有动机，大家一目了然。如果两个帮派真的厮杀起来，不知道会死多少人。那个伤者现在情况严重吗？钱大法官，说不定这个案子早晚要交给你审，以后你就知道了。好。不是叫你离开警署吗？怎么还在这儿？刚才引擎突然熄火，然后警察说我挡住了前面的车，引擎又没反应，他就把我的车停在这里了。还有，他说我没贴实习标志，然后登记了车牌。谁呀？刚才从你旁边经过的那个人。哎，周三，帮我看看我的车，有点不正常。不知道是不是昨天开出去撞到的。启动吗？好。什么时候启动？不是要自首吗？现在自首没有用了，被你撞伤的人是韩奎龙的大儿子韩刚，严重伤人，意图谋杀，我判了韩奎龙12年。如果让他知道你撞伤他儿子，你进去之后就别想出来了，要不就用你来折磨我。龙哥，什么事？有个坏消息。讲。你的儿子韩刚被车撞伤，正在医院抢救。生还是死？情况危急，已经找了最好的医生。我问你是生还是死？要等他做完手术才知道。谁干的？暂时不知道，凶手逃走了。我要见我儿子。龙哥，这个恐怕有点难。你知道要怎么？一定要见我儿子，生要见人，死要见尸。你做不了主是吧？找那做主的来，去。今天早上大概10点左右，你照常坐巴士去学校，但是你突然发现你哮喘发作，于是你在公园那站下车。你休息一会儿，并没有好转，所以你没有去学校，你回家了。你回家的时候，大概12点左右，发现车已经不在了。你以为我开走了，所以没有在意，其实是因为车没有做年检，我叫了法院的车来接我，直到下午我回来的时候，才发现车不见了。记住我说的每一句话。你定性的。一会儿我出门之后，不要跟任何人接触，知道吗？
阿贵，是我秦玉。我没想到是你。是这样的，最近卖了一批私烟，原来被水泡过，钱我已经赔过了，我怕他们来会找我麻烦，所以保护一下自己。你找我有事啊？是，我有件事想你帮忙，不知道能不能尽快帮我把车处理掉。尽快处理掉，是我理解那种。自从把韩奎龙判刑之后，总遇到麻烦。车是谁的？因为有些事我不方便出面，所以才找你帮忙，可以吗？好，我会帮你处理好。OK。哎，你好。秦法官找我聊几句，没事的。进来聊吧，到处都是戚长荣的人，很碍眼。吃过饭了吗？叫阿宝过来找我，我有一些事找他帮忙。阿威经常说，他有一个小学同学是做法官的。当年，阿威他在警队里面被人栽赃嫁祸，幸好有秦法官你来帮他主持公道，还他一个清白。所以真的很感激你救了他。其实当年的案子，是因为证据不足而已。我早就说过，他不是因为我们是老同学才帮我的，他只是不想坏了他秦法官从不枉判的名声而已。哪有人这么说话的？虽然阿威最后还是被警队革职，外面黑白两道又针对他，很难谋生。不管怎么样，我很感恩我们一家人能在一起。一家人能够在一起是很重要的。妈妈要睡觉了。哦，好好好，我们睡觉。那好吧，你们慢慢聊。来，好，睡觉。早点睡啊。阿宝来了，车钥匙。好。舅舅，你老妈有没有唠叨你啊？最近钱够用吗？老二、老三要交学费，老四还要买奶粉，钱永远都不够用的。拿去。哎，不用，我自己能赚。我提醒过你很多次了，别跟着齐长荣的手下混。嗨，跟谁都无所谓，能赚钱就行。错一次就害你一辈子。你要赚钱呢，就来找我，至少我会罩着你。干嘛？帮我把车拆了，就当赚了这笔钱。就这，太简单了。车钥匙呢？车要拆，就是不想要麻烦，也不想让人知道。那行，舅舅你说了算。行不行啊？喂，你行不行啊？开了。
忙了一天，先吃点东西吧。老爸知道了吗？罗强去通知龙哥。每人口也吃一点。老爸在坐牢，家里的生意全靠大哥在管理，结果出了这种事，老爸肯定头疼了。如果出事的人是我，可能会简单一些。你胡说什么？你们两个都是龙哥的儿子，谁出事他都不想的。林毅，队长，刚伤怎么样？做了手术，但情况并不乐观。我爸怎么说？龙爷说，把好岗翻个遍，也要找到那个家伙。截止目前，伤者的身份仍未确认，警方也拒绝透露更多相关信息，只表示案件仍在调查中，有最新情况，晚间新闻会持续报道。一位，爸爸，我在等你回来。放心，我处理好了。爸爸，我不想连累你，我会承担后果。快去睡吧，睡醒明天就没事了。不知道阿宝是倒霉还是走错路，他正好遇到齐长荣和韩奎龙的手下在聚众斗殴，他的车呢被警察前后围堵，堵了个正着。现在警察要告他偷车，还有无证驾驶。那你觉得现在应该怎么处理才好啊？还能怎么样？把他保释出来再说。他跟戚长荣有什么关系吗？他是不是初犯？住在旧城区的，多少跟戚长荣肯定会扯上关系的。阿宝虽然是小混混，但打家劫舍的事他是不会干的。他是个好孩子，必须想办法把他保释出来。我帮他找个律师。以他现在的情况，不是应该找法律援助吗？周洛文律师以前是我的学生，他能帮上忙。律师费要多少？你好，周洛文律师事务所。喂，洛文呐。师傅，找我当司机啊？我正好闲着，在事务所也没事做。不是，我想介绍个委托人给你。真的？是啊。昨晚发生的一起涉嫌偷车被捕案，会有一位曹先生联系你。曹先生？是，曹威尔。我把你电话给他了。师傅啊，我第一次自己接案子，如果遇到什么问题，你会帮我的吧 ？OK， 当然了，如果有什么问题的话，你随时找我。师傅，拜拜。OK 了，你再打电话跟他聊一聊。还有，最重要通知你外甥，律师没来之前，什么都别说。这些你懂的啊。我知道了。那我先走了。秦法官，直接去法院。送我儿子回学校，然后送我去东区警署，谢谢。能够为偶像服务，应该的。哎，小心开车。哦，知道。昨天才发生了一起严重的车祸，路面安全确实应该注意。刚刚新闻还报道呢。警方对肇事逃逸案的调查，据说已经有突破性的进展，但目前还没有相关消息透露，伤者仍然没有脱离危险。
撞到人肇事逃逸，真不知道什么人能干出这么缺德的事，不怕遭报应吗？停车！啊，爸爸，这里有巴士站，我想坐巴士。麻烦你停下车。哦，好。他没事吧？直接去警署。好，知道。关掉收音机。好。昨天的案子你怎么看？其实抢女人、抢话语权、抢地盘，这些对社团来说，向来都是家常便饭、常有的事。我猜老大你关心的应该是韩刚肇事逃逸那件案子吧？情报科总督察施 Sir， 你怎么看？那韩奎龙现在进去坐牢了，齐长荣肯定想借这个机会上位。但是韩奎龙称霸了这么多年，齐长荣现在想扳倒他也不那么容易，而且会很麻烦。而上级在意的只有2个字：稳定。很简单，那就先给韩奎龙尝点甜头，放他出去看看他儿子，让他消消气，对吧？后面的事再慢慢谈。至于聚众斗殴都是小事，就当替库房省点伙食费喽。但韩刚那个肇事逃逸案真的要跟紧点儿。报告大刺，昨晚2个黑帮持械斗殴，多人受伤，而且还涉及刑事毁坏。至于是不是跟韩刚的车祸有特别关系，还在调查中。不用调查了，全部放人。放人？我们昨晚查到，这是命令。听不懂中文，出去的时候关门轻一点，像不像？香气很足啊，入口非常柔和。Yes， 比那些厚重的确实好很多啊。秦法官，你真幸运，要是以前在东区报失10辆车，1辆都找不到，你这辆1晚上就找回来了。你看一下，我们找到车的时候，车头灯和车门是有损坏的。如果报失之前没有损坏，就要写下来。报失之前没有。那你签个字。OK。只是例行公事。我们找到那个年轻人，没驾照就开车，没把你的车撞散就不错了。我可以拿回车了吗？哦，可以。有没有带车钥匙来？要不要帮你叫拖车？哦，有。好，谢谢。啊，秦法官。跟你竞争法院院长的是不是卢维德法官？好像是。如果之后有什么要帮忙的，随时吩咐。法院圣地，我们也不希望被一颗老鼠屎弄臭了。我尽力，不过还是能者居之。谢谢你，拜拜。哎，秦法官，你的车。拿回车之后记得做车检，还有要换车头灯，安全第一。谢谢。你怎么了？放松，跟着我的节奏呼吸。谢谢。给。好一点了吗？你昨天为什么不来看比赛啊？走吧。对了，教练，我忘了带笔记，我先走了。龙哥，你应该能猜到你在这里，外面有多乱，对吗？没必要牵一发而动全身嘛。
先喝一杯咖啡，东哥，给我一点时间。你有需要的话，就让你放2天假去看你儿子，让你的手下回家休息一下，没必要搞那么僵。什么都不确定，太浪费了。来。胡 Sir， 上级有什么指示？把昨天抓回来的人，不管是戚长荣还是韩奎龙的人，全部都放了。什么？抓了3车人回来，又伤人又行贿的，还捣破了几个新发现的贩毒点。你现在让我放人？你见过我喝咖啡吗？胡 Sir， 你别跟我卖关子了。是喝咖啡的人决定的。他们说以和为贵，不想节外生枝。不好意思啊，石 Sir， 我们东区警署的咖啡没有总部那么好喝。跟打嫂聊得那么开心，过来干什么？韩奎龙的儿子是人，死在他手上的就不是人。你竟然同情他，跟他做交易？哇，照你这么说，韩刚不是更活该？难道你会放过撞他的那个凶手啊？我知道你生气，但我们说好了，不可以因为公事伤感情的，对不对？不过话又说回来，如果你们重案组需要我们情报科帮忙的话呢，我是绝不介意贡献一下我的私人感情的。那么我想请问，你这样是公私不分呢，还是公私分明呢？我这么说，意思就是，只要是唐督察的事，义不容辞。老地方见。秦法官，还有半个小时开庭。还有，我想说，沈法官他来了。我已经退休了，不再是法官，我现在是以秦法官岳母的身份坐在这里。为什么不提前通知我就自己过来了？也就是我错了，我要不要明天再来？没事了。那我先出去了。坐，找我有事。车被人偷了，为什么不告诉我？车是被人偷了，但是现在找回来了，不想惊动你们。车是用我名字登记的，
现在要运输署通知我，我才知道。Sorry， 我不想什么事都是事后才知道。你别忘了，兰兰的死，你还没给我一个交代。在我开庭之前，我们别讨论这个问题，好不好？我只是担心维维，你工作那么忙，车还被人偷了，什么人敢偷一个法官的车？维维她很好，车也找回来了。我真的赶时间，我们再约好吗？Madam， 什么都问不出来，那小子死都不肯说。他是旧城区的人，有案底，偷过车，怀疑是戚长荣的人。我怎么都想不明白，大街上那么多车，为什么要偷秦法官家里的车？继续问吧。哦，他的律师来了，等了几个小时了，还是让他再等等。疑犯见律师是他的权利吗？让他见了。好。Madam， 现场报告有发现，见证组在出事的摩托车上找到不属于他的油漆痕迹，估计是2辆车猛烈碰撞时留下的。那他们能不能透过这些油漆痕迹找到是一辆什么车？只能分辨出是欧洲车还是日本车。通过在现场找到的车头灯碎片，见证组说很有可能是日本车，但还需要找到撞摩托车的那辆车取证化验后才可以确认。你说的是日本车，再加上有碰撞痕迹，还有现场找到了车头灯碎片。是的 ，Madam。有警察来学校了，我跑了。哎，喂，你好，我是学生家长，我看到学校里面有警察，不知道发生什么事啊？哦，失窃报警，好，谢谢你。进来。秦法官，唐督察来了。唐督察，什么事？秦法官，请问你的车现在在哪？医生说，大哥的情况暂时稳定，但他的情况很严重。最关键的是，要看大哥能不能醒过来。我韩奎龙的儿子没那么容易死，他一定会好起来。老爸，我觉得大哥这件事应该不是意外。你现在要小心照顾你大哥，其他事情都不用管。最重要的是不要轻举妄动。一定是戚长荣他们干的，所以才会把大哥像扔垃圾一样扔在路边呢。除了他们，没人敢这么干的。你去做你喜欢做的事。将来我这个位置是给你大哥做的，很多事情你都不懂。他醒了之后，自然知道自己该怎么做。老爸，我不是想插手什么事，我只是想告诉你，他不只是你的儿子，他也是我大哥。我去现场看过，有可能是撞伤大哥的人留下的。好，交给林毅，他知道该怎么做。去交给警察，让他们做应该做的事。我不信他们。我叫你怎么做你就怎么做。你知不知道为什么我尽量不让你插手？
是为了以防万一。我有2个儿子，我也要留一条后路的。你真以为姓秦的那个法官有能力定我的罪，判我坐牢？浩刚有很多事，没你想的那么简单。车头灯换了，但是刮痕还没有修复。是，因为这些刮痕需要留在车行慢慢修复。我看他不影响开车，就打算放假再去修。在哪里修的？哪家车行我不太清楚，因为是法院的司机安排的。喂，马上去法院指定的修车行。刚刚有一辆香槟金的雅阁，在他们车行换了车头灯，把所有的零件还有碎片全部给我拿回来。OK。是不是有些事我有必要知道？秦法官，我们现在怀疑，撞到韩刚的那辆车，就是你报失的这辆。那个疑犯认罪了？没有，他什么都没有说。但我们有足够的证据显示，这个可能性非常大。所以现在要扣留你的车，让鉴证科处理，取证、化验、核对，包括车身上的刮痕、车头灯的碎片，还有这些油漆。麻烦你在这里签个字，把车钥匙交给我。等鉴证科处理好，会通知你的。大概需要多久？放心吧，我会跟他们说一声，让他们尽快。哎，秦法官，唐督察，哇，又双剑合璧，这次又是哪个笨蛋这么倒霉呀？秦法官是我们法院的正义之光，现在有警队支持，名望也很高。竞选法院院长，你的声望真的很高啊！陆法官，你过奖了。哎，不妨碍你们了，双剑合璧。秦法官，还有一件事要麻烦你。你可以告诉我是谁动手打你的，我可以控告他。他们是不是恐吓你，想诬告你？如果你不说，他们下次可能会下手更重啊！只要你勇敢站出来，我可以控告他们过分使用暴力。不用了，我不想惹其他麻烦。你还有其他麻烦？你现在是不是要我正式接受调查？如果是的话，可能还需要一些法律文件。不是接受调查，是协助调查。跟我们回去辨认一下疑犯。今天凌晨时分，韩奎龙和戚长荣的手下为了抢地盘大打出手，10几个受伤，3个病危，这些对他们来说是家常便饭。如果让韩奎龙知道撞伤他儿子的是戚长荣的人，不知道还会死多少人。那你能做些什么呢？我可以尽快抓到真正撞伤韩刚的凶手，将他绳之以法，给韩奎龙一个交代。这样是平息这场风波最好的办法，要不然这件事只会没完没了。我知道你曾经有偷车还有偷东西的案底，但是因为未成年所以轻判。这些都过去了。你今年18岁，他们会以成年人来起诉你。也许我可以用其他方法来帮你求情，例如你家的情况。我来之前见过你的妈妈，她很担心你，她不停地问我，你什么时候可以回家？你妈妈说，家里不能没有你。
有3个弟弟妹妹，爸爸又走了，你是家里唯一的依靠。我需要你告诉我，你被警察抓走之前发生的所有情况，我全部都要清楚，这样我才有办法帮你。我是你的代理律师，我的职责是保障你的权益。你要记住，接受任何审问的时候，你都要要求有律师在场，而我就是你的律师，明白吗？秦法官，如果你需要我走流程，正式提出申请，要求你回去协助调查的话，我一样可以做到。但我和你之间，一定要这么公事公办吗？越早解决这件事，就少一个无辜的人受伤害。秦法官，麻烦你一次好吗？好。唐督察，我希望我的名字和我的身份不要曝光。还有，虽然登记车主是我岳母，有什么事你直接找我。他毕竟是个退休法官，我不想骚扰到他。完全明白，秦法官。我知道这次的事情牵涉到韩奎龙，你会有点紧张，但我向你保证，所有的信息绝对保密。你一会儿帮忙认一下犯人就行了。好。我们现在是去辨认室吗？当然了。在那个房间，犯人看不到你，放心。嗯。走吧。混蛋！霍华，你不要冤枉我！我没有偷车！要冤枉我！我没有偷车！混蛋！我没有！安主子！我没有！我没有！警察偷车！是警察偷车！松手！索尔麦勒，427法官，带走。真是不好意思啊，秦法官，没吓到你吧？没有。那个犯人好像认识你啊，你记不记得在什么情况下见过他？对这个人有没有印象？我记得那天我大概10点左右出门，他当时好像在我家对面有出现过。好，真是不好意思，我送你下楼。来，薇薇啊，最近家里的车被人偷了啊，你知不知道发生什么事？我爸跟你说了。他当然什么都不会跟我说的，不过运输署看到车是用我名字登记的，于是就通知我说车已经找到了。你们那区本来治安一直都好好的，为什么会被人偷车呢？薇薇，你以后有什么事你要跟外婆说，你知不知道啊？啊，不要像你妈那样。外婆，你不要再说了，我先走了。薇薇，刚才那个小男孩，他脸上为什么那么多伤痕呢？他去捕。只不过是偷车而已，需要下手那么重吗？秦法官，他不是普通的小孩，他来自旧城区。就在上个月，我有个下属被旧城区的人捅了一刀，现在还躺在医院。开着偷回来的车，谁能确定他身上有刀还是有枪？换了是你，会不会拿自己的命来冒险？对付犯罪分子，绝对不可以手软。
麻烦你停下车。一伟，一伟，别走，别走，别走！车里是警察，是警察，别跑，别跑！爸爸，警察来学校找我了。我问过了，是失窃案，跟你无关，你不用怕。就让他们来抓我吧，那就不会连累你了。你以为被抓就没事了吗？韩奎龙会放过你吗？会放过我吗？你已经长大了，你不是要报警吗？现在警察就在后面，你有什么要跟他说？你说，你说，你说，你跟他说。钱一伟，怎么了？让你爸这么生气啊？你是不是有话要说？没事啊。都这么大人了，有时候真不知道他想什么。年轻人就是这样。上车。法官大人，辩方认为我的当事人马山宝的行为并不是偷车，而是开了一辆不知道是已经报失的车，所以被逮捕，并且在审讯期间，有理由怀疑警方过分使用暴力，所以辩方对指控的正当性保持存疑。法官大人，辩方律师之前一直没有对警方的调查做出质疑，现在故意提出，明显是想混淆庭上的讨论重点。法官大人，辩方坚持要求取保候审，请把我的当事人转移到一个安全的地方。辩方律师，我会驳回你的要求，因为本席收到一些暂时不适合在庭上公开的信息。不适合在庭上公开？法官大人，有关辩方提出的所有疑点，本席认为应该由控方进行为期7天的补充侦查，到时重新开庭审讯。这7天，马山宝仍然要在警署拘留，不得取保候审。